运奇，被称为跳心王的他，曾击败 WBC 世界冠军塞尔吉奥，而且第二腿发力的漂亮，清晰击倒，战胜日本北斗空手道之王小宫山宫介 ，TKO 神户翔太。从次数量级到数量级，我会让大家知道我的成长。运奇有一个外号的跳西王啊，不知道这场比赛漂亮，左手敢打跳，哇哇，会这么快结束比赛吗？我下次不能再多说外号了，跳西王，下次你应该多说外号。哇，这个比赛太漂亮了。哦，漂亮！他们经历了好多个。吉的进攻最大特点是非常有粘性。上面阵风正当，啊、哦，一拉踹、哦、上攻，对，哇，这次直接。都说对付好的拳手，同一招不能用两次。低扫后手顶膝后扫前后摆低扫。看山本这一边，如果一旦站定，那就是运气这边啊，连续的进攻。前摆换后扫，这边压到龙边，哦、身边。换了一拳，运气的前后摆、哦、顶膝，有机会左右摆拳顶膝啊，这边转身后刀，转身漂亮，哦，漂亮打斧，一边带着陕西味的这个阵营啊，阵地扎得很稳，对，想破很难，后手顶膝、哦、有机会，还有一分钟，在看完之后呢，这个情感呢。不知道怎么偏，有些时候呢，可以把这个金腰带暂时放在一边，先看塞到了，重量又塞到了。哦、运气后手两个，冯亮左右摆拳、哦，右手又打到了凶猛，再次左右摆拳，并没有运气停下的意思，一直在往前压。运气想要用脚把对方扛住，扛住在对毫厘之间，两个人进到里边了。我们看跳膝，跳膝，跳膝、哎，哦，被推到了，跳膝，哇、哦，这个高膝的角度非常的诡异啊。对。后手拳压能力的，就是即使你抱住了，我也可以冲进来，用强攻把它打开。对。